一栋风雄他来看我的空间的时候，他说：“哇，太好了，我以后要为自己盖了一个房子。”张完说：“台湾有你的空间，我比较想要来台湾，是一个很大的赞美了。”空间在半山腰了，4000平方米，视野非常好，房子像从树里面跑出来的。低头看下去是台北故宫，晚上就我一个人。我出生在一个台湾中南部很贫穷的乡下，13岁只能来台北打工，有个梦想要为自己盖一个房子。1992年这个地方我来的时候是废墟。一个半原始森林的状态，因为山崩过，房子大概有2/3都是进泥巴的，然后里面有一些野猫野狗。10几年时间赚了蛮多钱，当然超过1亿2亿有了。我都把它花在整理这个空间上面，要玩就玩大的嘛。我是用一件艺术品做20年的这个概念来进行我的空间的规划的。别人看到我的空间，我收集的东西会帮我讲话。这个名字叫节之宴，整个都是被植物都包围，好喜欢那种野生的蕨类。我也种了一些很稀有的一些蕨类，很奇的是，很多蕨类从森林里面爬出来，跑到我的房子旁边。我不太懂得跟人做相处，我跟植物自然非常亲密的，它会给我一种疗愈的部分。一个大门进来，透过一个很长的廊道，才到我的空间上面。左右旁边都有一些我之前的作品。往前走的时候是一个我的大厅，有个门进去，2层楼，有7米高，是玻璃屋顶，玻璃外面的都是那个莲雾树的。我卧室那4根柱子，2个柱子，它是从寺庙拆下来的。有一根柱子是上面放了一匹马，因为我属马的。地下的是一个泡茶的空间，树的位置我是不会去动它的，直接从房子里面穿脱出来，低着口过去。我一个人在那边泡茶，我觉得非常安定的。会有个大的阳台，做气功的一个地方，看起来像一片湖泊在森林里面。它甚至跟故宫是连结的。低头看下去，故宫就在我的水池的最底端。水池里面有我的2件作品，一件作品叫《生命》，像个蛋，大概1米多，它视野很大，就反射每天不同的夕阳、不同的蓝天，很有趣的。另外一件作品《美丽家园》，像个飞碟，它其实是一个象征性的意义。我在寻找一个可以常住的一个家。我并没有什么老师，我也没有什么人教我，包括我的雕刻、我的绘画，基本上都是自学的。这一组作品创作的理念是用我小时候看到那座眼山，然后这边是东北角海岸线，来呈现一个我对土地的一种关怀。我的空间里面还摆了很多我收藏的一些，我喜欢收集那种大的木头。那块是8米长的，它其实应该是一个神木的，大概2、3千的神木的边角，在台湾最顶级的木头。我算是一个比较贪心的人，所以才摆了太多东西，北印度的，还有巴基斯坦的。这个是大概1920年之前的行李箱，它比 LV 还漂亮。用骨头刻的一个雕刻，一个3人的雕刻，非常非常迷人。我一个人在这个山上，我太太住在另外一个地方，隔2条河的，我必须这样理一个很长的距离，关系才会稍微好一点，算是他帮我的忙好了，然后让我更自由的在做我的事情。一个人能够过自己想过的生活，就这件事情比较重要。